大家好，我是小魏。这一台是一个增压水泵，全自动冷热水智能电棒。一位客户拿过来了，说是噪音比较大，里面会听到很吵的声音，且测试也是比较麻烦，因为现在呢，很多地方啊，那个水压呢都是不够的，都会用到这个小的增压水泵，要不然呢，热水器呢也用不了，那水压也很慢，特别是现在广东这边遇上这个咸潮，呢，水厂呢，自来水厂那个水压就会降低。那这种机怎么维修呢？上面我们来插电来试一下。既然它是智能的，它是打开水，哇，听到非常大的噪音哇！这种声音啊，如果作为你的邻居朋友啊，都会非常的讨厌你。上面我们来拆机维修，我估计呢应该是轴承问题，上面这个电器控制部分应该没什么多大问题。好了，上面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款抽水泵它如何的检修维修。这种水泵呢，一般是一边进去一边出来，这部分我们就不要动它。先把这个电机的后面这个罩把它拆掉。看过我的视频以后啊，你们家里如果有这个一样可以自己动手的拆来维修。这个缝叶就是两边一个螺丝刀就可以把它切出来了，然后再反过来，先把这边这前面这个这样呢，前面这部分就拆卸下来了。这里有个密封圈，到时候别忘了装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水液。拆开以后呢，然后再把这3个螺丝卸下来就可以把电机的转子拆出来。你们到时候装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这里有个孔啊，是向下的，向马达的上面的，不要把位置装反就可以了。它不出来没关系，像这里。它就跑出来了。我们看到这个转子，要看到这个轴承的位置，这边已经插铁了，后面这个轴承，这就尴尬了，这个轴磨损，大家看到没有？拆出来之后呢，就比较尴尬了。这不是这个轴承这个问题，是这个轴磨损了。这轴承这个轴磨损了，大家有什么办法呢？是
拿去车厂那边叫他加工呢，还是买个一台呢？就跟客户商量一下，看看下一步怎么走。网友们，你们有什么好的建议？这个已经像这样了，这个是肯定是个转子的轴磨损，组成位置磨损了，这边没有问题。欢迎你们在评论区告诉我，遇到这种情况怎么去弄，怎么去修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